大家好，我是燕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份夏季养生调理沙参玉竹大骨汤，养阴运肺，可抵御肺热燥渴，清热安神。这里所需要用到的材料有：用料多少，根据煮制的分量适当拿捏。这块是猪腿大骨头，大骨头沸水加1块姜，煮10分钟，去掉淤血。沸水后用清水冲洗干净。玉竹头要事先泡软之后再切片。汤锅里放上大骨头，加入清水没过骨头。锅里再加2-3片姜，红枣跟姜都可以去掉肉腥味。除了枸杞、百合花，其他的材料都可以一起放下。如果喜欢喝清汤，沙参要迟一点放，免得汤水变浓浊。我喜欢喝浓一点的汤，所以现在就一起下了。盖上盖子，用大火煮开。煮开之后，撇掉表面的浮沫。盖上盖子，用小火继续煮。1个半的小时过去了，汤水已经浓缩了一半。骨头的肉煮至软烂，这时可以加入百合花，加盖煮30分钟。枸杞出锅之前10分钟放下就可以了。从始至终熬制了2个小时，这份运肺去渴、清热安神汤就做好了。喜欢的朋友可以试一试哦。好，今天就分享到这，非常感谢您的观看。有疑问或宝贵意见，请留言。如果喜欢这个影片，请别忘了给我点个赞，订阅我的频道哦。我们下期再见。